各位理事、各位先生大家午安！感谢各位莅临在炎炎的夏日，实在非常热，走在捷运站出来就非常热了我非常感谢各位来参与都市更新的工作，希望大家有机会都投身到这个行业。在跟各位讨论之前，就是我们非常感谢我们这个都市更新基金会跟台湾营建研究院为我们办理这个讲习会。这两个单位都非常好，我们委托他。对于这一次的教材的部分，我们大概采那个案例式。其实我们之前有办过那个法律政策的推广，那个部分如果上过课的，一般人如果没有操作的，上过课，然后再来上这一个实务讲习的时候，获益会更大。在做案例的讲习的时候，他会针对那案例来讲，当然会他比较吸引人。但在操作的一些过程的时候，他一些法律机制自然就在里面所以我们后来讨论的结果，就请他们用案例的讲授的方式来报告。接着我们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最近几件的新闻事件好了就是最近内政部在推那个第三胎补助，就每月3000，如果低收入大概5000。看这个信息的时候，你会回想之前的时候，行政院经监会它推出一个人口的评估报告。行政院经监会大概是每年会做一个未来50年度的人口评估报告。当旧的，它新的是在今年的9月提出最新的版本，它在网站上都会有。它旧的版本大概我们现在人口是2300万，它评估到116年的时候，2400多万的时候是零成长。民国116年，它今年9月提出来的时候。零成长的时间往前移了4年，就是民国112年，112年我们就人口会零增长，零增长人口预估大概是2345万，这是我们零的，然后会一直开始下降，50年后会下降到1800万。那我们现在国民的那个住宅持有率多少？86%，86%。人口零增长很快就到了嘛，我们现在是112年还很快，然后就开始下降。下降的时候，你看我住宅持有率86%，接着一直下降的人口越来越少，你住宅持有率越来越高。那时候90%的住宅持有率，等于几乎说每一个人都住在自己的住宅，都不用出租为了租了。出租的市场只有在那个台北市，台北县还不一定很有市场，台北市市场有一些，台北市才是要那个出租市场，但是如果以住宅持有率来算的话，我们住宅持有率在那时候会90%几啦，大概是会世界最高的。我们现在的86%是大概排名世界第2，还次于那个新加坡的部分。所以第一个从那个人口结构的来看，你盖那么多住宅其实没什么用，卖给谁？我再举一个那个台中市好了，台中市它现在一直在做重化工作豪宅第7级豪宅那个卖得很贵，40几万，有的时候会到60万的。但是它市中心中正路那个台中市市中心，它也是最精华的商业区。以前一坪大概可以卖到60万，最贵的时候说可以最好的地段的时候可以到100万，现在大概40万，还一直往下降。它以前的商业区的楼地板面积等于贬值了，以前住的那个当地中正路那个商业区的那个住宅的持有人，以前都是很有钱的人，但是财产都贬值的，所以在房地产市场的部分，我们要从人口跟那个都市发展来看，所以变成一定要走到都市更新，因为你人口第一个没有成长。第二个住宅持有率那么高，所以不一定要盖那么多住宅，所以从旧的住宅来更新。在台北县市的部分，那个都市更新的工作也会迫切的，因为我们旧的住宅刚盖了30-40年的，大概占了我们的住宅区38%以上，所以未来的工作大概就朝这个方向来做。这个是政府在推动方向，第一个从人口政策的想法来做。第二个比较重要的新闻就是说，今天我们那个《中国时报》头版老乌拉比，跟各位报告一下，这个老乌拉比其实是我们
最近在提一个都市更新行动产业计划，还报行政院基金会正在审核作业当中。后面的那个有关的补助啦，补助的比例呀，它原则是说能够补助到45%的工程费的部分，这个部分都要经过审议。其实这个行动计划有2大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它标题是智力更新标题是那个劳务拉比，其实我们有2个部分，第一个就是那个智力更新，我们像台北市，老旧公寓大概5层楼高，好市长提出说要2倍的容积，2倍的容积也不一定很容易拿到。那我是说，在公寓大楼里有更新的需求，更新的需求一般建设公司进去的利润不高，因为你容积已经很满了，它也盖不高，它没有那个获利的空间，获利空间很少，所以在像这个公寓大楼啦，以及南部，南部它都是它那个住宅的市场价格也很低，它也没有都市更新的市场，所以在做公寓大厦旧住宅更新的部分，全省性的都需要来做智力更新。那智力更新的做法好处是怎么样？因为地是你的，你只有5层楼，你更新以后顶多加个1、2层楼，如果用容积加起来的话，因为你住宅其实容积蛮高的，然后再加一点点就是老旧建物的重建的一些容积的话。就增加了1、2层楼的部分，你就卖掉来挹注你的建造费用。那你土地的部分是你自己的持有那建物的部分，如果我们讲说你都不要投资好了，你建物的部分就要自己出钱了。自己出钱的时候，你如果资金不足，就要提供那个。现在我们银行体系的资金都非常充裕，你就带银行融资进去，我们可以提供那个优惠的利率。你看你自己盖的房子，然后盖起来顶多增加1、2户而已，对于这个住宅社区品质很好，然后你只是负担那个建筑费用。那我们现在就想要做智力更新，包括你说，规划的费用的补助，对于工程费用的补助，不晓得补助到什么程度，因为现在，政府那个财政没有非常好，所以这个最后要等到行政院核了，然后跟